最近很多老铁们，咱家莲蓉饵料回去不知道怎么开饵，今天咱们就出一个莲蓉饵料开饵视频。咱们莲蓉饵料呢，水比是1比0.8。今天呢，我先取个3杯吧，取个3杯，1杯，2杯，3杯，然后这个是200毫升的3杯，3杯240，取240毫升的水，200毫升，然后这里是40毫升，然后生开五指，快速的把它给搅拌均匀。好，搅拌均匀过后，咱们把它放个3、5分钟，然后咱们再看一下饵料的雾化效果能不能起到诱鱼的作用。然后呢，这个饵料经过了3、5分钟过后，咱们直接捏一坨上在弹簧上哦，弹簧现煮钓莲蓉，把弹簧上在饵料里面哦，然后咱们看一下雾化效果来。这饵料呢是经过层层脱落的哦，不是说突然之间炸开的那种哦。咱们移动看一下，非常的漂亮，微热的 nice。